鸟的摩天轮。事情开始于疯了的麻雀在凌晨5点开始工作，于是真爱挖了一个鸟的摩天轮，为花之叶组成框架，新月管组成歇脚，峨眉月管组成石头，弦月管组成鸟窝，满月管组成挂单，加点桂叶装饰。鸟的摩天轮工程，简短一下，挂在纱窗外，马上亮灯啊！期待小鸟光临。